你看看，如果你成为医护的老那个女什么女院长，很屌诶，有没有？我要赶快赚钱换一台救护车了。哇，这台好大台，好难开哦。啊，朵朵，你都什么时候上线啊？可以啊，因为现在医护好像只剩我一个了。我们去看猫好了。现在知道猫的点就只有莱斯特那里有一只猫而已，其他的点我要记一下。警察哦，警察真的是要一起上班才比较强诶，一个人上班真的是好难过。猫咪在这啊，来看猫。晚班什么时候开始？其实没有说晚班呐，就只是我在等人来跟我交接班，万一有人死掉。要等，如果上帝也不在的话，猫咪，猫咪你在哪？猫咪，脚受伤没有？我是被院长撞到，他现在还没好。你被车撞，你可以一两天就好了吗？不行啊，所以我大概会再痛个两天吧。这又是什么？看一下，好好休养，好不好？我手哦，这我知术先道啊，不进是什去。么塞进去吗？
那个 VOD 我看到，我只是没有想到小碎也会来当医护，因为他说他想搞黑的搞大事，应该会去当计程车或技工。诶，他怎么没有鸣笛呀？哎，鹿们呢？都跑哪去了？哎，鹿都不见了哎。他们还上班吗？不是吧？哦，在这，在这，在这。我们要在下风处，这样动物就不会马上闻到我们的气味，就可以慢慢爬过去。对啊，我今天就这样子欸，超好玩欸，你看哦，等一下右前方的那只鹿，欸，我这次是这样子走路，因为今天是三角形的在走，你看哦，这只就要在我旁边这样吃草。屁啦！欸，为什么 NG 了？哇！不行不行，重来！我吓到他了。哇！吓到了。笑屁哦！哎，今天上午都很成功的啊！来，我不信，再一次嘛，来呀、啊，来呀、啊，来呀、啊！这次走近一点好了。猎人看准了猎物，慢慢悄悄的往前走。来，猎人改变了他的姿势，只用了爬行二。
只在叫啊，那是大象在叫吧？不要下雨，拜托不要下雨。你要回头吃草了，你要回头吃草了，回头啊，小鹿，回头啊！哎，他不回头吃啊。反正这边这路的生态嘞，会这边吃有3个点可以吃草，他们觉得最新鲜的草。对，回头回头回头，对对对对对，good。这个方向。哦，爬行。在这个位置。这不会有山猫吧？来来来来来，啊，好像太前面一点了。如果你看，多么近距离呀、啊！然后再往前趴个几次哈。啊下，好，就是这里了。观察，看，距离超近哎、欸。等一下，我好像太近了欸，等一下哦。爬行李，往后爬一点点。好，爬下。反正现在没有病患嘛，就只能这样子做啊。这是我早上无聊在这边观察他们发现的，这是这个鹿的生态。他们会有3个定点的草特别好吃，他们会轮流吃，就像这样子，一个三角形。他们会吃完换下一个人吃，啊，或者是他们在传纸条，看一看一看，然后就在我面前哈，哦，你好。不知道这样可不可以耶？文件夹，这样可以吗？哦，可以耶！哦，好像哦，我的妈！我要当医，我要当，我真的要当兽医了，好棒哦！现在播放的是《动物星球》频道。好啦，我明天标题第四天可能就改成兽医。哎 欸，他们抓得很勤哎、欸，那早上真的都有剧情了哎、欸，太好了太好了。然后我嘴角怎么流血了？痘痘爆开。用望远镜就不行啊、哦！好，学到了，学到了。那个小鹿们不喜欢望远镜。好，那个记录下来，记录下来。小鹿们不喜欢望远镜。笔记。来，写下来。我怎么知道不行啊？谁会知道啊？就是都要。都要实验过啊！鬼岛谁知道鹿不喜欢望远镜的？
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。看望远镜就只能远观而已啊，就感觉望远镜真是看更远欸。有三聚氰胺的味道吧，什么塑化剂的味道啊之类的，可能就不喜欢了。然后你只要 X 停动，好像就跑了，我的妈！看一下哦，我要记一下这个位置。好，我绝对记不起来啊！在这边丢个荧光棒，这个。我要丢个可以被大自然回收的指挥棒。好，就是这里了，这个记号。哎，生意投入了，哇！没有乱丢垃圾，都说这是环保会被大自然吸收的东西了。傻小，那坐下一吧。啊，你看回收了有没有？是动保的呢，当然是响应环保啊！我可能乱丢垃圾，就算丢也是丢那种可以回收的材质啊，而且还可以变成养分哦。喂，应该换吃这边了吧？过来吃这边啊！不要让我丢脸啊！少来，他们跑掉才丢的好吗？有看到兔子了，兔子吧？是吗？好像不是。哦，不是，阴影而已。他不来吃这里。啊，他再不吃，我就要去找别的事情做了。来吃这里呀，好吃嘞。
有没有办法分析整理一个容易肇事事故的区域需要急救待命的点？没有。你看，连警察前面都有出过事情了。最容易肇事的地点是他们跑山，跑山的这一区，诶，哪里的一个点？这边容易出事，然后采毒的点也很容易出。啊，不过都是要那个，都死在很难救到的地方啊。那如果院长不在，如果死在那个建筑物上面，我救不到，那怎么办？对不对？就他能开直升机啊。一定是我在这边。没关系，我们往前走。啊行，屁啦！你看得到我？你去看猪。小兔兔们，你们在哪里？怎么又是一头鹿啊？他刚叫了一下，在警告他的同伴说附近有怪怪的人，要他们要注意。在这边趴下。这样可以吓他吗？向右扑倒。喂。会 可是赛马场为什么会没有马？对不对？这边都是猪啊，暂时还不够。如果前院长有记录，有马啊，我想看马。看这种猪就是很可爱啊，黑白的，狗狗。
没有诶，真的没有。伤心，那个灯塔？电塔？也不是这里，要看到狗狗的雕像才能右转。哎、欸，那个 NPC 还在、欸，不，那个市民还在、欸。看。前面那个腊肠狗，这边上去就可以到医院。边右转，左转，到医院了。哎哎哎哎哎哎！不小心看了一下聊天室，有人吗？有位、欸、在病房看病。刚好回来。谁在看病？哦，阿公，你要看病吗？对啊，我只。我刚跌倒、啊、我老爸他说他的头，脸啊，他的脸有点受伤啊，他的头有点晕晕的、啊，你要不要稍微帮他看一下？哦，好啊，走，我们后面请。啊，阿明不是也擦伤了吗？啊，对啊，我刚才不小心撞到了一下，那个肾好像有点问题啊，感觉痛痛的。那个肾脏是不是爆了？伯伯上班哦，不太可能吧？会勇撞。怎么可能会爆呢？啊，你们刚刚发生了什么事情吗？还是没有事情？啊，没啥事啊，就是刚刚去爬山啊，老爸他不小心摔倒啊，脸部好像有点着地啊。哦、对呀、啊。我看一下哦。干啥？你拍啥呢？你不要拍啊！啊，要照一下眼，要照一下 X 光啊。X 光怎样照的？你看，这是你老爸脑中的东西。啊，是。有没有觉得他？我看到你这只是一台，你这只是一台那个心电机而已。没有啦，后面这边啦。我记得，我记得。你说